给大家表演一个吸尘器装马蜂。兄弟们又来活了。这个伯伯说，在那个菜园里面做事的时候被那个马蜂攻击了，让我们过去看一下，看一下那个马蜂在哪里。大便，有带那个过分带，但是不是蜜蜂子，它要大些了，不用大些了，对不对？哪里？这是过分带，那就是对的，那估计的，郭德脚。顾得起。哦，对，长脚胡蜂。这个就你不动它没事，你只要扎丝瓜。你要个加丝瓜，你哪个这个没开不能干？弄叶子你天天就不能给勒头干。不能，这个你整个架子都不能动，这一碰到了就群起攻之。你就这么近距离接触都不要紧的，靠这么近都不要紧。但是这个丝瓜是肯定不能碰的。就摘这个，就摘这个丝瓜，那个就冲过来。蜂窝就有意思啊，就在欢子家隔壁邻居一个菜园里面。待会儿我们收拾东西，盘它。给大家表演一个吸尘器装马蜂，纯手工打造的啊！今天就没带脚坛子，因为这种蜂直接打死就行了。好了，看这边，别看蜂窝虽小啊，这个东西蛰人也蛮痛的了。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就做的蛮好了。这个瓜棚上面啊，这个玩意蛰人巨痛。这应该是破了个最小的记录了，这一个巴掌这么大，那是个最起码的尊重，这也有。给大家表演一个吸尘器装马蜂。哈哈。看起，听声音。对，机械好强大了。全部吃这里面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看桶子里面，哈哈，真有意思啊！你看到没有？啊，那等一会儿啊，我故意不把那个窝给它取下来，那个马蜂啊，待会儿还会护巢，就会扒在上面。搞定了，全部吸到桶子里面去了。这边口子堵住，等它出来。哦。
门站也好了。大年，但喊我把它坐过去。关起来了。现在基本上没看到回来过，可以把这个蜂窝摘下来了。搞定。这是一种名贵的中药材嘞。哎呀，史上最小蜂窝，在家里头啊，再给它打点药，因为万无一失啊，万一这个晚上可能还有那个漏网之鱼嘛，它又会回来。对，好，这个加油，50这几板。有30这几，对，好，知道了。行你的。忙，小子，小子。